受访前不断咳嗽，艺人小 S 出席代言活动，惊爆自己确诊后出现后遗症。今天录影的时候，脑雾非常严重，有五位艺人，面具拿下来，我只叫得出一个，其他四个。就是我知道他是谁，但是我真的脑中一片空白。解隔后复工录影第一天，记性变超差，完全认不出其他艺人。你们看到那集应该会吓坏，就想说这个人他有主持的能力吗？入围本届金钟奖综艺节目主持人奖，小 S 以一分之差输给黄子佼露露。坦言典礼当天确实有点失落。第一个遇到的女儿就是徐老三，就说宝贝，妈妈没得哎。他说我知道啊，他说至少你穿得很漂亮，这孩子还是有人性的。除了小女儿的安慰，小 S 日前也抛出对姐夫具俊晔讨拍的影片。可爱，可阿丽漂亮，可好笑啊，但是成。句句艳先安慰，接着赞美，但最后不忘吐槽，逗乐小 S 与家人。影片曝光更让不少粉丝笑翻。江丽琴、杨宗燕台北报道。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里面有严选新鲜的顶级海鲜跟秘制的独家配方，还有富含胶原蛋白，还有黏多糖、低脂肪的高蛋白，肉质鲜嫩 ，EPA 跟 DHA 的含量更是丰富。现在购买还有优惠哦，输入我的优惠代码 CTI74，享有折扣哦。